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我这个仓鼠滑梯，可玩性超高，不过它也存在一些问题，鼠子玩着玩着可能就跑到其他地方去了，不便于我的看管。哎，别跑，接缝处呢也有点大，大家怕鼠子卡脚。今天问题一一解决，暂时拿胶带粘贴一下，简单的固定一下，因为如果实际中不好玩的话就把这个滑梯拆除。下一个问题，我怎么把这个滑梯给围起来，看这个视角我就早有预谋吧。嘿，还记得这个围栏吗？我曾经还拿这个摆过摊儿呢。安排，哎呦呵，我先把这个扣上了，然后咱们再凹一下造型。好嘞，整个游乐场馆现在就布置好了，是一个方形的，场馆可变性太强，还可以变成八角形，光这样是不是还有点空啊？从妹妹那儿偷过来的，从小公婆那儿偷过来的。作为第一只体验鼠，你激动吗？我第一个就想到你，感动吗？我很期待，来吧。咋不动呢？开始了，开始了他的游戏旅程。第一位体验者居然先开始玩起了跑轮，你对滑梯真的没有兴趣吗？